高昂，即管放肆任性。當你感到無力軟弱，切記不怪宿命。若然做人未算聰明，更要賣力亡命。還未要負責之際，切記盡興。記住要共最美的人分享每個夜晚，別忘掉原是靠堅持醫好每個傷患。幾時有力挺起胸膛，即管好好作反，無懼雨水沾濕兩眼。